爱上了我妈的闺蜜，我妈反手就为我定下了一场豪华婚礼，并且还夸我做了一件光宗耀祖的事。接着她连忙就通知闺蜜安排我俩相亲，不料我和母亲的闺蜜才刚见面，她一把抱住表示非我不嫁，并且还说1个月给我100万零花钱。但此时我看见对方那张熟悉的脸却犹豫了，眼前这位女人是我们班校花的母亲。当年我为了追求校花把房子舔没了，父亲也被我卖到了煤矿，虽然舔到最后校花依旧没看上我，但校花母亲却深深的爱上了我。此时思绪被拉回现实的我笑着摇了摇头，接着我便默默地坐进了夏雪的豪车内。与此同时，夏雪先是嘱咐司机开去民政局，随后她从包里掏出2个户口本。此时我抬眸一看，其中1个户口本正是自己的。而见这一幕，我的心情忽然开始变得有些复杂。不可否认，夏雪的确长得很漂亮。如果说她的女儿夏思琪是一朵充满活力且又向阳而生的雏菊，那么眼前的夏雪则是一朵时刻在散发成熟魅力的牡丹。不过归根究底，我与她的年龄实属相差太大，而且如果我真和夏雪结了婚，那么我该如何面对曾经那个苦追3年的白月光？听罢夏雪沉思少许，她一眼就看穿了眼前男生话中的言外之意。方才对方所说也并非所言非虚，只是他真正想说的是自己清清白白从未谈过恋爱，但如果对方结过婚还有个女儿，实在是觉得心里不舒服。此时弄明白这一切后，夏雪忽然笑出了声，旋即她扭头看向窗外轻笑道，不就是精神洁癖吗？我其实比你还要严重，我从小只要和异性有比较近的接触，我都会不舒服。说到此处，女人忽然扭头将视线转移到了我身上，但是和你相处却不会这样。听到这里我才瞬间明白夏雪为什么非要自己不可。首先我从小就被爸妈严禁早恋，再加上小时候贪玩，也就一直没有谈过恋爱，所以夏雪才会看上纯的不能再纯的我了。不过很快我突然又意识到一点不对劲，按照夏雪刚才所说，从小就没有与异性有亲密的接触，那么夏思琪又是怎么来的？而此时女人像是看出了我眼中的疑惑，只见她轻描淡写的开口说道，你没猜错，我还没有结过婚，也没谈过恋爱，我的女儿是在孤儿院收养的。眼下我听完心中一惊，因为我相信夏雪没有欺骗自己的必要，真就是真的，假的早晚会被揭穿。与此同时，这辆豪车也已经来到了民政局门口，当下夏雪眼神真切的望向我的情况也都和你说清楚了，你最在意的那件事也不存在，那么我最后再问你一次，你愿意和我结婚吗？听到这里我再次陷入了沉默，换做其他男人肯定想也没想就答应了，毕竟眼前这个女人拥有1000亿资产，可以说娶了她这辈子就不用再为了世间那碎银几两而拼死累活，更何况对方的长相已经完全达到了让人忽略年龄的程度。而夏雪此时见我迟迟没有回应，眼眸深处浮现出了几缕忧伤，你果然不愿意吗？说这话时，她整个人的气质从刚才自信成熟的牡丹瞬间转变为了一朵令人见了流连的水莲。见此我咬牙望向她坚定道，我答应你。说罢，我拉起夏雪的小手走进了民政局，等再次出来后，我俩的小手已经紧紧地牵在一起，并且各自手中还拿着一个红色的本本。片刻之后，夏雪带我来到了一处山清水秀的地方，见此我环顾四周，轻声询问道，夏雪，我们这是在哪呀？然而女人听见这话，一把抓紧了我的手臂，你现在是不是该改个口呀？说完她就2眼汪汪的紧紧抱住了我，好哥哥好哥哥，咱们都已经是合法夫妻了，求了，人家好想听你叫我一声老婆。眼下目睹她这样一副撒娇的模样，我只觉得自己整个心都化了。随后我抬起羞红的脸庞，朝她柔声说了句老婆，而夏雪听闻当即就乐开了花，并且还回了我一句老公。于是就这样，我们2人在嬉戏打闹中来到了一栋别墅大门前，目光所至，一位穿着西装的男人早早就在门口等候着。当见到夏雪的一瞬间，男人连忙露出笑颜附和着，夏总，您之前吩咐我准备的别墅购买合同已经准备好了。说完，男人就将手中的合同递到了他面前，然而夏雪看都没看一眼，就直接递到了我手中。你刚才不是问我们在哪吗？你把合同签完后，这里就是我们的家了。此话一出，瞬间令在场所有人瞪大了眼睛。在他们这些人眼中，夏雪乃是市值千亿集团的掌门人，而且传闻她从未谈过恋爱，也从未见过有任何男人能接近她。可眼下她居然买下了一套别墅，送给了一个男人。但最为震惊的还是，夏雪竟然对这男人的态度极其温柔，仿佛是在讨好那名男子一般。就在大家震惊之余，夏雪拉着我的手轻笑道，老公愣着干嘛呀？签完以后这里就是我们的家了。就这样，我当着所有人惊讶的目光下，在合同上写下了自己的名字。而见这一幕的夏雪则兴奋地牵着我走进了别墅。当走入的一瞬间，我忍不住暗吸了一口气，与其说这是栋别墅，倒不如说这是一个庄园，其内各种昂贵的植被数不胜数。当下我想都不敢想，别墅里面那该是有多奢侈。片刻之后，我俩一同坐在了路边的沙发上休息，而夏雪则将头埋进我的怀中，低声喃喃着，老公，这套别墅怎么样？你喜欢吗？此时听后，我注视着四周，点了点头。这么豪华的别墅，谁会不喜欢呢？那你是不是得给我点奖励呢？说这话时，夏雪眨着美眸，带着一丝坏笑。正当我被这句话弄得一头雾水之际，却见怀中的夏雪忽然撅起晶莹的小嘴巴。而目睹这一幕，即便是我没吃过猪肉，那也见过猪跑。此时见她的小嘴慢慢临近，我有些不知所措的闭上眼，缓缓凑了上去，两人笨拙的亲在一起，直到无法呼吸。与此同时，夏雪已经和一男人结婚领证的消息，很快就在各大圈子里炸开。一个看起来桀骜不驯的年轻人闯进了何冬青的办公室。何冬青心情正差，见有人不打招呼就闯进办公室，刚想怒骂，可抬头见到来人，立马将口中的话给吞了回去。只见那年轻人无视何冬青，从他身边走过，随后直接坐到了他的办公椅上，往靠背躺下，脚架在柜子上，如此鸠占鹊巢。何冬青也丝毫不敢说什么。王少，您今天怎么有空来公司啊？对方如此嚣张的行为，何冬青不敢怎样，还得卑微的问候人家。谁叫来人是青山房地产公司总裁，也是最大股东的儿子。王耀林呢？人家才是公司的主人，而何冬青只是个打工的，就算做到总经理，还不是人家一句话就得滚出公司？难道是我专门跑去接待夏雪这个单子，惹到了这位大少来问责我了？何冬青有些紧张。王耀林追求夏雪这件事人尽皆知，而他突然一时糊涂，想着靠这次接待的机会拿下林婉，王耀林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来找他麻烦的。这么一想，何冬青就感觉后背发凉。
良，那个叫陆明的是怎么回事？王耀林淡淡的问道，让人听不出任何情绪。他没有说关于何冬青小心思的事，在他看来没有什么必要。何冬青这种身份地位的人，在他眼里就像是蝼蚁，这种底层人物想要拿下夏雪，那简直就是痴人说梦。他这次过来，完全是因为收到了夏雪和一个叫陆明的男子结婚的消息，而何冬青见没有被问责，如同走出鬼门关般松了口大气，连忙说道：“我亲耳听到的呀，王少。”夏雪说这是送给陆明的结婚礼物，当时旁边的其他工作人员也听到了，我叫他们来作证。不用了。王耀林摇了摇头，这个陆明到底是什么来历？何冬青面露难色，他根本不认识这个叫陆明的，上次还是他第一次见到这么个人。这个王少我也不知道啊，圈子里根本没听说过这号人。王耀林听完顿时骂道：“废物，什么都不知道要你何用？”何冬青默默地低下头不敢回话。面对王耀林的打发，何冬青如获大赦，连忙走出了自己的办公室。何冬青走后，王耀林走到落地窗前，面色阴霾，心中十分愤恨。作为夏雪多年的追求者，他对夏雪十分的了解，知道她的眼光之高。这个陆明到底是何方神圣，居然能受到夏雪的青睐？想想这些年自己为了追求夏雪费尽心思，装作君子拒绝了多少女人，最后夏雪居然被一个不知道从哪冒出来的人拿下。王耀林就怒火中烧，我倒要看看这个陆明到底是什么人，敢抢我的女人，我绝对不会让你好过。而就在王耀林怒火中烧的时候，我和夏雪已经住进了故里云居，开始了同居生活。宝贝老公，你脸怎么这么红？有点热。我收回了目光，正是前面的电视，旁边穿着一身黑色绸丝睡衣的林婉忽然趴了过来，一脸笑意的说道：“看到我就全身发热是吧？”我有些招架不住，太热了，我先去洗个澡，连忙找了个借口准备逃走。同居的这些天，夏雪接连不断的虎狼之词弄得我实在难受。夜晚别墅卧室里，我和夏雪躺在床上盖在被子里，夏雪似乎是看出了我的想法，宝贝老公，我们都已经结婚了，人家会一直对你好的，放心吧。懵逼的我点了点头，说的也是，不过老公看不出来你是穿衣显瘦，脱衣有肉啊，这肌肉还挺结实。夏雪手脚不老实，摸着我的肌肉线条说道：“我平时都有在锻炼的吗？”我有些心虚，虽然我本来就不胖。两人就这么你一句我一句的聊着天。这时手机忽然响起，我随手拿起一看，顿时一惊，差点手机都没拿稳掉床下去。视频来电的赫然是我老妈李玉茹，视频电话不停的响，我也不敢挂断，只好硬着头皮接了起来。接通后，李玉茹的身影还未出现，声音却先道：“小兔崽子，相亲完也不回家，跑哪也去了？”我支支吾吾的不知道怎么说，可视频里的李玉茹却发现了不对劲：“小兔崽子，你怎么没穿衣服啊？”听到这话我傻眼了，老妈的眼这么尖吗？一时手机没拿稳就被看到了，一时间我还真不知道怎么解释。这时候旁边的夏雪出声了：“茹姐。”夏雪接过了我的手机，出现在李玉茹视线里，看到面色红润的夏雪，再结合光着膀子的我，作为过来人的李玉茹一下子就明白了。夏雪也是接着说道：“茹姐，我和陆明已经登记结婚了。”太好了！李玉茹顿时笑出声，她也没想到自己儿子这么给力，居然这么快就拿下了夏雪。妹妹，你觉得我儿子怎么样？李玉茹八卦之魂熊熊燃烧。只见夏雪认真思索了一会后，有些害羞的说道：“陆明他很优秀。”这话一出，无论是他旁边的我，还是视频那头的李玉茹，全都呆住，一时间都不知道说些什么。我拍了拍脑门，十分无语，自己不会娶了一个傻媳妇吧？这种虎狼之词也能随便说？这是一个千亿集团掌门人能说出来的话吗？最后还是我抢过了手机，想亡羊补牢解释点什么。行了，不要说了，你们都是成年人，也是合法夫妻了，这些都没什么。我话还没说完就被李玉茹给打断了。只见李玉茹继续说道：“你这个人连婉儿都叫出口了，那也说明你们处得不错，我也就放心了。不过我还是要说一句，你可要好好对林婉，不可以做对不起她的事，不然我可没你这个儿子。”我老脸一红，虽然这种事情合法合理，但在自家老妈面前还真是尴尬。我会的，我点了点头道。而后视频的掌控权又移交到了夏雪手上，两个女人开始叽叽喳喳的聊了起来，我根本插不上嘴，只能在一旁安静的听着。只见两人一开始从聊身边鸡毛蒜皮的小事，聊到八卦案情、化妆品首饰，最后又说到我和夏雪两个人身上，什么时候办酒席啊？什么时候要孩子？孩子叫什么？这一聊就聊了半个多小时，把我听的是昏昏欲睡。陆明最后还是在李玉茹的一声吼声清醒过来。夏妹妹，你能成为我的儿媳妇，我很高兴。今天呢，我就在这放下话了。陆明要是对你不好，你随时和我说，我来教训他。李玉茹看似在和夏雪说话，其实还是在警示我。听了李玉茹的话后，我一脸不开心，这是自家老妈吗？怎么话里话外都在偏袒她儿媳妇？万一以后吵架了，自己要回娘家都没人愿意接收啊，自己怕不是抱来的吧？还好夏雪的话让我心中一暖，不会的啦，玉茹姐，我相信陆明，他很好的。夏雪说着的同时，露出一脸幸福的笑容。终于两人再说了几句就挂断了电话。挂断电话后，夏雪看了看身边的我，一脸丧气，将双手抱住我的脸庞，揉了揉，说道：“怎么了？我的宝贝老公不开心了？”我假装生气，没好气的抱怨道：“你和我妈聊得那么好，我都怕我妈把我赶出家门呢。”夏雪不由好笑，眨了眨眼睛，还手抱住我撒起娇来：“没有啦，老公不生气啊，补偿补偿你。”同时在我的脸上疯狂乱亲。夏雪突然想起了什么，从包中找出一张银行卡递给了我，这卡里有500万，你先拿去花，喜欢什么就买什么，我会定时往里面打钱的。做我夏雪的老公不会缺钱的。